现在我是来到重庆的丰都县了。来看长江的另一边就是丰都县的县城，透过雾气啊，还可以看到对岸层层叠叠的楼房，看着还挺魔幻。不愧是重庆山城啊！而这一边就是丰都港，现在码头上还停靠着几艘大的邮轮。就在码头的岸边，也就是长江的北岸，还隐藏着一个自带神秘感的地方，这就是丰都鬼城了。它既是一座千年幽都，也是我们中国人刻在骨子里的生死哲学，是儒释道三教融合的民俗宝库。不仅如此，这里还是阴曹地府的人间缩影，里面有奈何桥、鬼门关、有判官、有阎王殿，这里的每一步都藏着千年传说。那今天我就从人间踏入幽冥，解开这座鬼城的所有秘密。相信大家看完之后，对生死和善恶也许会有不一样的感悟。这是丰都鬼城的4号停车场，昨晚我就是在这里露营过夜。旁边呢就是长江，环境非常好。这里停车一次6块钱，不限时间，也就是说你停1个星期啊，也是6块钱。眼前这座牌坊就算是丰都鬼城的一道山门了。上面刻着“天下名山”4个大字，这可是北宋大文豪苏轼当年登山时写的“平都天下有名山”。也正因为如此，后来人们才把这座山由平都山改名为名山。再来看柱子，还有李白的诗句“下效世上事，沉魂北丰都”。这句诗的意思就是笑看天下那些追逐功名利禄的人，这些人最终还是要来丰都鬼城报道的。过了牌坊之后，这里有一个雕像，上面写着白无常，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叫黑无常，他们2个是一对，就是勾魂使者。这里前面就是游客中心了，这是一座汉代风格的建筑。因为丰都县的历史呢已经有2000多年了，东汉时期就已经设置县城了。鬼魂来这里报到不用钱，活着的人进去啊，门票90块。过了游客中心之后呢，有2种方式上山。一个是坐缆车，缆车的费用来回35，单程20。第2种方式呢，就是徒步，因为这个山呢不是很高，慢慢走上去也不会很累，所以我就徒步上去。很多人可能会好奇，在丰都啊，为什么会有一座鬼城？难道这里真的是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吗？今天呢，就来跟大家讲清楚，不然逛的时候啊，也只能是看个热闹。丰都县在古代是被称作八子别都，东汉的时候啊就已经设县了，算下来有近2000多年的历史了。它还有几个更有氛围感的名字：幽都、鬼国京都，甚至还被称为中国神曲之乡。它之所以能够成为鬼城，主要是有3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神仙传说，东汉的《列仙传》和近代的《神仙传》里面有记载，说的是有2个人，分别叫做殷长生和王方平。大家注意他们的姓，一个姓殷，一个姓王，他们2个就在丰都的平都山修炼成仙。后来有人误把殷和王2个姓连起来，就变成了殷王，也就是阴间之王。慢慢的，这里就被传成了阴曹地府的所在地。第2个原因是道佛文化的融合，道教里的北阴大帝，佛教里的阎罗王，都在这里有对应的供奉。加上古人对生死的敬畏，慢慢就形成了完整的幽冥体系。第3个原因就是发音的巧合了。隋朝的时候，这里改名叫丰都，这就和道教里的地狱丰都发音一样。后来越传越广，就成了我们现在知道的鬼城了。走到这里，眼前就出现了一片古色古香的建筑群了。这里没有想象中的阴森恐怖，反而是多了一丝庄重和宁静。这里就是我们今天的第1个景点哼哈祠，也是进入幽冥世界的第1道关卡。哼哈祠里面供奉的就是哼将和哈将2位守门神了，看看他们到底有什么厉害的来头。这座祠堂不算特别大，但是气势十足。来看一下里面，哼一声天昏地暗，哈2气石破天惊。大家能够分辨出来哪一位是哼将，哪一位是哈将吗？其实很简单嘴巴张开的就是哈将。他们2个就是幽冥世界的第1道守门人了，负责查验来往魂魄的身份，不让恶鬼乱闯。
其实这两位哼哈二将在现实生活当中啊，他是有原型的。先来看左边这位，这是哼将，他的本名呢是叫做郑伦，本来是商纣王的大将，官至都梁上将，曾经是拜杜二真人为师，学了一身技艺。杜二真人教给了他窍中二气，只要碰到敌人他鼻子一哼，声音就像洪钟一样响亮，还会喷出2道白光，能直接吸走敌人的魂魄。再来看右边这位，这是哈将，他叫陈奇，也是商纣王的大将，他和郑伦是对手。相传陈奇曾经得到了一人的秘术，练成了腹内一身黄气，只要张嘴一哈，黄气就会喷涌而出，对手的魂魄就会自行消散。当年陈奇和投靠周武王的郑伦交战，一个哼一个哈，2个人不分胜负，打得难舍难分。后来陈奇被周将黄飞虎刺死。等到武王灭纣之后呢，姜子牙归国封神，就封郑伦和陈奇为哼哈二将，让他们镇守西市山门，宣布教化，保护法宝，成为了道教里有名的护法神将。逛完了哼哈祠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往前走，下一个景点就是我们熟悉的奈何桥了。传说中阴阳2界的分界线，走过奈何桥就算是踏入阴曹地府了。而就在这旁边呢，我们可以看到一台缆车正在缓慢的往山上面走。这里还要再继续登一些台阶，但是呢，总体上还是比较平缓，走起来不会说很累。往前走了大概50米，我们就来到了大名鼎鼎的奈何桥了。相信大家都听过一句话，叫做奈何桥上等千年，也在很多影视剧里见过奈何桥的样子。但今天我们看到的是真实的奈何桥，它始建于明朝永乐年间，也就是公元1403年，原本是辽阳殿的附属建筑，算下来已经有600多年历史了，是真正意义上的一座古桥。大家来看，这座奈何桥是由青石打造，桥长7.2米，跨度3.3米，桥面是呈现出一个弧形，桥下就是传说中的雪河池。古人曾经会在河里放河灯，祭奠过往逝去的亲人。每到中元节，这里就会举行放河灯的仪式，人们会把写有思念的河灯放进池里，希望能照亮亡魂前行的路，寄托对亲人的思念。很多人以为奈何桥是用来分隔阴阳的，其实不止如此，它还是检验人在世的时候是善还是恶的关口。在《西游记》里也有对奈何桥生动的描写，说奈何桥长数里，宽只3尺，高有100丈，深有1000重。桥上没有扶手栏杆，桥下雪河波浪翻滚，阴气逼人，腥风扑鼻，还有无数牛头马面狰狞把守。这个奈何桥呢是有3座，其中中间这一座已经是被改成放许愿牌的地方了。然后右手边这一座呢是可以走过去的，这下方就是雪河池了。现在就走过奈何桥，感受一下这个桥的湖面呢还是蛮拱的，走的时候呢还是要注意一下安全。过了奈何桥之后呢，这边呢就是辽阳殿，也进来看看。这座辽阳殿是以前朱元璋的儿子朱春的一座香火殿，现在呢已经变成了供奉弥勒佛了。再往里面呢就是18罗汉了。很多人可能会好奇，过了奈何桥之后是不是有孟婆亭，能不能喝到孟婆汤？孟婆亭没有看到，但是看到了一座孟婆庄，也有孟婆汤可以喝。这个孟婆汤其实就是景区卖的饮料了。来看，这里有一个半圆形的铁球，这个是叫做星辰墩。大家知道它的重量吗？182.5公斤太重了。相传如果能够把这个半圆形的铁球抱到这上面来就能够给自己带来好运。但是大家不要轻易的去尝试，因为这个东西太重了，搬起来的话呢很容易伤到腰。看完了星辰墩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往前面走，下一个景点就是33重天，
也就是眼前的这33级陡峭的石阶了。传说登一步石梯就上一重天，登完33步就可以进入到南天门，登上玉皇大帝高居的凌霄宝殿，寓意着步步高升，摆脱烦恼，走向圆满。在道教文化里，33重天是天界的最高等级，分为3清天、4梵天、28天，一共33重。每一重都有不同的神仙居住，掌管着不同的事物。而丰都鬼城的这33重天就是模拟天界的等级，让人们在攀登的过程中感受到步步高升的寓意。同时呢，也是在提醒人们，人生就像攀登台阶一样，只有一步一个脚印，脚踏实地，才能够达到自己的目标，实现自己的愿望。上来之后可以看到一面石碑，这看起来像1个字，其实是4个字啊。这也是整个景区的核心了，为善成和，善恶有报。从33重天上来之后呢，一边是白子殿，另一边就是无常殿了。我们过来无常殿看看。无常殿里面呢是有3尊大的塑像啊，其中这一位呢就是白无常了，中间这一位就是白无常的老婆，还有一个呢比较黑的雕像啊，这位是宝山大王，也就是山神。过了无常殿之后呢，这边就是鬼王石刻群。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鬼，这是叫做劈山鬼，它主要呢就是扫清道路的障碍，确保亡魂畅行无阻。这个是叫做伥鬼，主要是批判那些助纣为虐、引狼入室的败类。这个就比较有意思了，它叫淘气鬼。如果家里的小孩比较淘气的话呢，就过来这里拍拍他的屁股。这是食肉鬼，上面还有玉色鬼，这边是财鬼。过了这些鬼王石刻群之后呢，尽头就是传说中的鬼门关了。相信大家都听过过了鬼门关生死两相隔这句话。鬼门关是经过鬼国的必经关卡，无论是谁死后都必须经过这里接受检查，看看是否持有鬼国的通行证。这个通行证就是路引，是人死后到鬼国报到的依据。没有路引就无法进入阴曹地府，更无法投胎转世。大家看一下这道漆黑的大门，看起来还是真的有点吓人啊。来看一下对联：明朝去世鬼门关前捡路引，汉代传奇平都山上有神仙。跨过鬼门关，看一下另一边的对联：心经关地府，含笑出鬼门。上面还有2个小鬼呢。过了鬼门关之后，就算是踏入了阴曹地府的核心区域。接下来要走的就是传说中的黄泉路。据说走完这条黄泉路就可以获得新生。这条传说中的黄泉路看着还挺普通一点都不觉得可怕。相信大家都听说过一句话，叫做黄泉路上无老少。那么走完这段黄泉路呢，就意味着要告别阳间的所有记忆了，获得新生，然后前往望乡台接受阎罗王的审判。其实在中国的鬼文化当中对黄泉路是有这样一种描述，就是说在黄泉路上是开满了彼岸花。那么传说中彼岸花是开在阴阳两界的花，花开叶落，叶生花谢，花叶永不相见，就像阳间的亲人一旦分离就再也见不到了。据说彼岸花的花香是有一种魔力，能够唤醒人生前的记忆，所以亡魂走在黄泉路上闻到彼岸花的香味，就能够想起自己生前的亲人朋友，想起生活的点点滴滴，有开心的，有难过的，有遗憾的，也有欣慰的。走完了黄泉路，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座6角形的建筑，这就是望乡台了，象征着阳间和阴间的2重世界。它孤立高耸，仿佛是连接阴阳两界的桥梁。
传说中亡魂走到望乡台，就可以在这里遥望自己生前的家乡和亲人，看到亲人在阳间的生活，听到亲人的思念，也可以在这里补充自己未完成的遗嘱，和亲人做最后的告别。这里景色非常不错，既能够看到长江，也能够看到对面的丰都县城。这种居高临下的视觉既能够感受到幽冥世界的庄重，也能够感受到人间的烟火气。其实望乡台的传说不仅仅是亡魂的思念，更是古人对亲情的一种珍视。它告诉我们，人生在世，要珍惜身边的亲人，不要等到失去了才懂得珍惜。看完了望乡台之后旁边就是丰都鬼城的核心建筑天子殿，这里是阎罗王办公的地方，里面不仅有4大判官，还有18层地狱。现在就进入里面去看看。牌坊的另一面是写着幽都。来看这里，这就是黑白无常了，上面写着你也来了。这座阎王殿的门槛呢特别高进来的时候要小心。这一边是牛头，另一边是马面，正中间坐着的这位呢就是阎罗王了。可以看到他面容非常的威严，眼神锐利，身上呢是穿着官服。在阎罗王的两侧就是4大判官了，他们分别是赏善判官、罚恶判官、查判官，还有催判官。每一位判官都是有着自己的职责。见了阎罗王之后呢，我们就来看看18层地狱。这里面呢就是各种刑罚了，看起来呢是非常的恐怖。这个呢就是一个人拿着铁棒，把一个人往一个石臼里面去中，看起来呢是非常的残忍。你看这个呢是在剥皮也有把人放进这个锅里面去煮的。那这个18层地狱主要就是来惩罚那些在阳间作恶多端的人了。从天子殿、阎王殿出来之后呢，这边就是丰都鬼城的制高点五云楼。那今天的丰都鬼城之旅到这里就结束了。这座千年幽都，它用一个个传说、一尊尊塑像告诉我们，善有善报，恶有恶报，珍惜当下，行善积德，才是人生最好的修行。愿我们都能够守住本心，向阳而生，不负人间，不负自己。